大家好，我是邓刚，今天准备来盘的这个水库叫余家冲。这个水库呢是粉丝群里面的粉丝呼吁我来盘的，原因就是说这水库的老板娘是一个挺漂亮的女生，所以我想来钓一下。老板，钓鱼啊？要钓，从哪里来的你们？武汉来的。今天这是老板娘啊，这钓鱼这么长时间，从来没看见这么年轻漂亮的老板娘。还好。这钓鱼怎么收费啊？钓鱼的话，杂鱼是50块钱一天，鲶鱼的话要贵一些。鲶鱼收多少钱？暂时我收个400块钱一天吧。400块钱一天？对。钓杂鱼50，钓鲶鱼的要400。我已经算得很便宜了，我们这鲶鱼很多的。多吗？多。大不大？关键是。大。听我爸说，我们这大的50多斤的都有。一条50多斤的？对。那不钓一条就够了？那可不是，看技术的事。看技术。对。那我钓半天试一下，可以吧？200块钱。300吧。300啊？那不300太贵了，200。再加50块钱。我加个60不行吗？加50，怎么着也不能钓成个250是吧？这什么呀？甲鱼啊？对，这是我们家野生甲鱼，非常有名。野生的，纯野生的。对。这甲鱼人工打的。这估计在外面卖，估计得100-200块钱一斤。好，那我就去钓一下啊，260块钱啊。可以。好。这是什么？桂鱼啊，老万。绝对野生桂鱼这，哇，这大一个。这小桂鱼好吃，这2个小的最好吃。老板这里好东西多了，你看这野生桂鱼啊，还有甲鱼啊。本来这看到老板娘以后，我有点不好下手，我万一钓多了，我怕她哭。但是看到这甲鱼、桂鱼，我感觉我不搞一点划不来，千载难逢的机会，就大补了。老板娘说有50斤的，我这感觉应该藏到那个山边，山边肯定有钓大鱼比较好。但是那个位置没法下竿了，溜鱼也不好溜。看了一圈，还就选这个坝上算了。坝上第一溜鱼好溜，第二还是稳定一些。我像风一样自由，就像你的温柔无法挽留。你推开我伸出。今天是7米2的杆子，6号主线，4号子线，5号新关东。浮漂是吃线6克的，走你！这个水呀特别清，从这个水特别清来看，就会有2个问题。第一个问题，鱼密度不会特别大；第二，鱼特别有劲。刚开始就是抽，饵上大一点抽。你看那个钓友，我没见过这么不会显钓位的。你看那个大坝上这样转个弯，他还选那个转弯那个挖进去的。你这挖进去的，你这7米2不相当于2.7米呀？那个中鱼来了！哎呦！你说他的是我最不看好的位置，他还先上鱼了。杆子立起来，抄！哎呀，这个抄鱼的水平比钓鱼的水平差多了。再抄，往前松一点，抄往松了，哎呦，没进去。再抄。哎呀，这个抄网杆子太软了，完全兜不起来呀。哎呀，这个面条一样的这。拎上，到手了。说着，我来一口。感觉我这比他大一些呢。真的是说他出来，自己一看自己来一口。我这会不会不止5-6斤了？哇，这水深1米多，下面都看得见鱼。我说这里的鱼劲大吧，只要水清它就劲大，那下一竿得半天，这溜时间太长了。我要下来到岸上去溜。希望我这个抄鱼的比刚才的抄鱼水平高一点啊。
哎呀，这差不多了，水平。哎呀，好大呀！这条好大了，10几斤吧有。好宽呐！这可以啊，第一尾前菜。这搞10条估计甲鱼是没问题，要搞个11、12条估计连甲鱼的桂鱼都搞着了。今天好，我这才是抽了15分钟、20分钟左右，就中了第一尾，就是跟这个餐条的信号有关。因为我抛下去还没几竿，那个浮漂就小动，餐条一抢饵，一般的来说就是开口挺好。它鱼开口好，它活性好的话，它肯定会。你只要诱过来，它很快就一口就抢吃。你要是活性不好，你诱过来它半天不吃，你就不好钓。所以一个野外钓鱼啊，第一就是你看一下气压，气压有1000左右就是比较好钓鱼。如果气压看不到，你就把这个饵子往旁边一丢，这附近有餐条过来马上抢吃，或者是浮标上有信号抢吃，那就证明今天鱼开口。开口比什么都重要。但是这种密度啊，连杆的可能性不大，除非是你把屋子节奏打得特别快，把鱼打了很多来了，赶紧抽几杆。哎，我是你的粉丝。哦，你啥时候过来的呀？刚来呀，刚到，我靠，这也没钓呀！在一个群里面看得出来这里有鱼钓嘛。把这里面的甲鱼全部抛完。甲鱼啊！那个老板娘说她家甲鱼都野生的，真的野生的吗？那个巷子里面几十个全部都是野生的。那纯野生的。哇，这绝对是一口。这今天钓鲢鳙钓出新问题出来，钓了一条鱼以后高兴半天，结果连续钓了很多空江，都是小鱼在吃，要么呢就是小杂鱼，要么呢就是小鲢子那个半斤啊、1斤啊那些鲢子苗，空江也会挺多。2个办法，第一钓深一点尝试一下，第二就是把饵上大一点，节奏快一点，把鱼诱过来，诱的多一点，多一点就会好了。哎呀，这么大的动作都是毛中的这鱼奇怪，它就不好好吃啊！这么大的动作都是毛中的。我看你这一条，哎呀，这到底是个鲢子还是大头啊？这好像这一条大一些，好像大一些。哎呀，还是个鲢子，我也下了。咦，这个估计过10斤了。这超网小了吧？好宽呐，这一条。哎呀来，多重啊有？16。上面连续空杆都是小鱼，由于这个水太清了，这个鱼密度本来不大，它上不了太高，所以钓深一点好些。我现在钓的2节杆才多一点，估计接近3米了。钓3米估计就好一些。这一钓深了之后就好了，看到没？哎呀，哎呀，这里鱼劲真大，这也快点让它上来，就必须得上岸了，这不然这还待半天。哎呀，来，抽进去没有啊？看这，这是14。我一说这种鱼情就需要钓深一点吧，一钓深就好了，一钓深马上就中鱼。这现在方法找到了，估计这甲鱼估计就没多大问题了。哎呦，别呀！
毛中的吧？哎呀，我的腰，我这个老腰受不了啊！毛中，屁股，哎呦，这下来，啊，那搞一个那不得了。哦，哎呀，你说的欠死人了。哎呀呀，哎呀，又是毛的他妈尾片，哇，这什么鱼毛的你？这个莲子它又不好好吃，饵太大的时候，它的动作就容易毛中它了。从小喝到大，就把那个广告费结一下来。这个就不会饿活了嘞。哎呀！一出来让我看一眼嘞！哎呀，可以！那天超猎跑的钓不成，真上载群呢！哎呦，哎呀，这上载群的。哎呀，这什么鱼啊？鲑鱼！野生鲑鱼这第一次钓吧？这浮钓连用钓一鲑鱼。哎，老板娘已经来了，老板娘，先问你一件事啊。这个你看我鱼之前，我先问一下，白鲢多少钱一斤呢？白鲢现在8块，然后花鲢15。8块钱一斤。好，8块。看看我这白鲢今天值多少钱呢？这是多少钱？这有100多斤吧。这钓了我1000把块钱的鱼啊！1000把块钱，可不可以给你换2只甲鱼啊？我就知道你一来的时候看我们家甲鱼的桶，肯定我知道你是谁，你肯定是冲我们家甲鱼来的。可不可以？换2个小的，换2个小的。好，2个小的，2个小的。捞鱼放的2只小的，说好了哈。好。哎，老板娘，我拿这2个行不行呢？你不是说拿2个小的吗？小的，那这2个，好，这2个也行，这2个也行。咦，来，哈。哎，一个啊！哎呀，老万这个好。哎呀，他在咬我的鞋！哎呀，好。这收获2个大甲鱼，这是老万的，这是我的。老万这大补，你这吃了，你估计头上都要长包，你小心呐！哎呦我的妈！